130萬尺地標級運動公園，網羅戶內戶外、陸上海上，主流新興，多元化運動項目盡在西沙高 Park。西沙高 Park 位處烏溪沙同西貢之間，由主場館、戶外高 Park Sports 同水上活動中心高 Park Aqua 組成，佔地共130萬平方尺。近100萬尺嘅高 Park Sports 提供10多項專業運動設施，涵蓋主流同新興嘅項目。喺山海環抱嘅風景線下，運動愛好者可以盡情揮灑汗水。高 Park Aqua 水上活動中心為大眾提供各種體驗同課程，例如直立板、獨木舟等等。除咗水上活動，仲不時舉辦戶外瑜伽、行山同導賞活動，讓參加者徹底融入大自然懷抱，煥發身心靈。高 Park 主場館引進攀石、劍擊、游泳、健身等等運動學校同場地，要培育精英運動員指日可待。想參加體驗活動、課程或者預約設施，只要用高 Park Sports App 就可以輕鬆搞掂。唔單止有完善嘅硬件設施，仲夥拍多個體育總會同知名學院舉辦專業課程。西沙高 Park 一個全方位嘅運動地標，無論獨自鍛煉、親子同樂，抑或專業訓練，喺呢度都可以揾到屬於你嘅健康節奏。